大家好，我是益达，今天我们来吃一份正宗的广式 XO 酱萝卜糕。记得3连哦。黏米粉、虾干、虾皮、马蹄粉、胡椒粉、盐、材料我都写在上面了。萝卜呢，切成细条。腊肠去掉肠衣。黏米粉和马蹄粉混合之后，加水卸开。用筛子过滤一次。起锅烧油。炒制一下刚才的腊肠和虾干、虾皮。我这是第一次做，如果大家可以尝试的话，去把腊肠、虾干、虾皮再切得碎一点。然后萝卜呢，也不要切成细条，用铲成丝的方式，我觉得这样口感会更好一些。萝卜下锅炒之后，加入一些糖，炒出水之后加入白水，也可以用海鲜高汤来代替。我们现在来撞粉，先把一部分粉倒入锅里面，让它搅和均匀。然后再倒回粉里面，趁热把它完全的搅拌均匀。加入灵魂 XO 酱，我们取一个容器，可以上锅蒸的那种。我用的保鲜盒，因为这样一是很方便蒸，二是也很方便保存。底下涂一点油，装满之后，表面给它摊平，可以再撒一点 XO 酱。大火蒸50分钟，晾凉就是这个样子的。晾凉以后的萝卜糕呢，软糯弹牙，鲜味十足，又有一种萝卜的清香味道，真的是太好吃了。吃的时候呢，下锅稍微油煎一下。非常简单，这一道广式 XO 酱萝卜糕就做好了。无论是当主菜还是配菜小菜，都是非常完美的选择。那下期预告就是这份口水鸡。如果大家喜欢我的视频，觉得我给大家分享的经验有所帮助呢，就希望大家多点个赞，多支持一下，多谢多谢，谢谢。